目前想要请外籍年保是规定讲，厝内爱有3个6岁以下囡仔，真正请无人才会当申请哦。因为条件真严格，所以外籍年保的人数无济，国内只有1600个左右。有风声讲，劳动部拍算要来放零条件，只要2个4岁以下囡仔就会当申请哦。也毋过托育联盟是认为开放毋是办法，加强公共托育才对。厝内有幼囝的家长，有人会选择请年母来顾，但是有一寡3个囡仔以上的家庭，要找年母其实无介好找，负担嘛较重。照目前的规定，这款家庭若合资格，嘛通改找外籍使用人。因为台湾的如果说平常在就是如果没有24小时的话，可能是要大概3万块，但是外佣的话当然是比较便宜啦。除了薪水有差，有家长嘛认为外籍使用人通踮厝顾囡仔，比送去年母因兜加较放心。只是目前法律是规定，要有3个细汉囡仔的家庭才合资格，要申请嘛无简单。即马劳动部就正在研究要放零规定。在他聘移工之前，一定都要依照规定的求财薪资，在国内对这些本国劳工人来进行求财，没有人也没有办法媒合雇佣的话，才可以让这个工作机会来引进外籍的帮佣。劳动部拍算修改规定，对厝内要有3个6岁以下的囡仔，开放到只要有2个4岁以下的囡仔就通申请。不过托育联盟表示，因进前有针对这个议题做调查，超过90%的托育人员是反对的。我们回收了4000多份问卷，然后98%的人都是反对的。那保姆也是确实会说，这样会影响他的就业机会。托育政策联盟表示，政府若认为托育能力不够，应该提供资源，加强公共托育，让家长有资源才对，毋是颠倒开放国外。罗法师表示，即马全台的外籍使用人才称外人，敢要放零，会阁听各界的声音。记者陈文尊由台北采访报道。